一人麻衣示范凉夏清爽餐，炎热的夏天该吃什么才清爽又不胖呢？一人麻衣今天要示范两道超简单的凉夏料理，就算不会做菜的人也一定学得会哦。首先呢，这一些芒果、香蕉，还有呢小朋友比较不喜欢的红萝卜，这个呢，打火自己就大家都看不到的小朋友都会喜欢。先把芒果、红萝卜、香蕉切块，还有冰淇淋，这是香草冰淇淋，有这个的话呢，味道比较甜，对，还有一点点的冰块。嗨，できた。那我来喝喝看哦。嗯，红，完全没有红萝卜的味道。早上喝这一杯就会比较凉快，然后这夏天可以喝咯。还有这道涮猪肉沙拉，当正餐吃也很有饱足感。这是猪肉片，想不想不用的就好了，这个薄薄的。很多人不太敢吃生的洋葱嘛，那我觉得这样薄薄的洋葱的话，味道没有那么的重。最后把豆腐切成小块，把水菜、豆腐、猪肉片、洋葱丝、柴鱼依序摆盘。那最后呢，这个芝麻酱要倒上去哦，ではいただきます。这个一滴油都没有在用哦，很厉害，而且营养都够了，非常的简便。宋新闻台北报道。